大家好，我是平哥。今天我们又上到山上查看诱蜂箱。在上周的时候呀，我们发现蜂群起了王台以后呢，就证明马上就会迎来一个分蜂期，所以我们在山上呢不断的去处理我们的诱蜂工具，同时也搬了一些诱蜂工具上来。那我们今天上来呢，就是看一下我们上周搬过来的诱蜂箱有没有蜜蜂进来。我们的诱蜂箱的话，就放在前面这棵树前面，这是高速公路边的一个挡墙上面，因为在那个位置有一群野生的蜜蜂，还有在那个墓里面的话也有一群蜜蜂。那天我们打开看了一下，有个王台，但是这里的话要给大家说明一下，那里的那个墓已经废弃了。废弃的意思就是没有人在用了，所以的话我们才敢去把它打开。而且这个墓的话已经移位了，搬到别的地方去。现在我们就来到了我们投放诱蜂箱的一个位置，来到这里看了一下，还是没有蜜蜂进来。因为我们上周投放完以后，天就阴，一直下雨，我们整个蜂场里面就分出一群蜜蜂来。只要这一次的话天一晴，我相信很多地方都会诱到一个蜜蜂。如果说后期这里有来蜂群的时候，我会给大家进行一个分享。等一下我们把前面的封路也给朋友们分享一下。像这种情况呀，我们就不需要再打开再处理，因为是我们上周刚刚烧过的蜂了，也是我们上周刚刚投放过来的。如果我们下一次再过来看的话，还是没有蜜蜂进来，那我们就要把它打开，门口烧一下，这样的话来蜂的速度会更快一些。前面这个封路还不错。刚才我们就给朋友们分享了我们上周投放的诱蜂箱，由于天阴，还有就是一直下雨，所以的话蜜蜂没有过来。在接下来的后面，只要天一晴，我们的蜂群就会陆陆续续的来到，就准备迎接分蜂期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为朋友们分享到这里。如果朋友们有什么想说的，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进行留言讨论交流。如果你觉得我视频分享不错的朋友，麻烦朋友们给我一个点赞、转发、关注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好，拜拜。